雪梨肉饼汤是一道润喉化痰、清热去燥、清甜营养又美味的清火润肺汤。做法很简单，全家都适合。喉咙不舒服、咳嗽的朋友可以试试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天然力的美食频道。做雪梨肉饼汤的肉可以用里脊肉搭配一些肥肉，或者选带肥肉的前甲肉都可以。因为带有肥肉，所以做出来的口感才不会那么柴，口感要更好。先把肉清洗的外表清洗干净。要想肉馅的口感好，那还是要手工用刀剁出来的肉馅。先把肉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条，然后切成小肉丁。准备8个生姜，去皮后清洗干净，把姜片切成小片。最后把姜片加肉中一起剁碎，也不需要剁太细，要稍微有点颗粒感，这样吃起来才有口感，和我们平常的饺子馅营养的粗细即可。小碗中加入20克淀粉，加入50克清水，然后搅拌均匀，调成比较浓稠的水淀粉。把肉末放入大盘中，加入1克食用盐、1克白胡椒粉，接着把调制好的水淀粉分2次加进肉馅中去，先加一半进去，然后下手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把盐和水淀粉搅拌到肉馅中去，一直搅拌到看不到水淀粉，就再把剩下的水淀粉倒进去，然后再继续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全程搅拌到时间大概在2分钟左右，这样才能把水淀粉打进肉馅中去，肉馅吸收了水淀粉，这样蒸出来的肉饼汤才会更鲜美滑嫩。搅拌好后，我们再对肉馅进行再摔打1分钟。这样做的目的就是要让肉末搅打上劲，也是要确保蒸出来的肉吃起来不会柴。这里是249克的肉馅，可以做成4份，所以我们把肉馅分成4等份，或者你用一个大盘做成1份也可以。处理好肉馅后，我们来调一个沸水，碗中加入600克温开水，4克食用盐，加好后先搅拌均匀，然后再尝一下盐味，根据自己的口感，不够就补盐，太咸了就加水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来处理雪梨了，把雪梨放在最后来处理，这样雪梨削皮后才不会氧化变黑。今天我们就说2种雪梨的处理方法，先把雪梨的外皮削去，然后把雪梨对半切开，接着用勺子把中间的核挖去，这是一种方法。还有一种是把雪梨切成小片，切好后也是要把中间的核片去，这样雪梨部分就处理完毕。求关注，点个赞吧，万分感谢。把肉馅夹在雪梨的中间，然后放入炖盅中。还有一种就是把肉馅放进炖盅中，然后压平，压好后再把雪梨摆上去，每个炖盅中加上2粒冰糖，然后再把调好的沸水倒进炖盅中即可。注意我们在倒沸水的时候尽量要轻一些，尽量不要把肉饼给冲散。蒸锅加上足够的清水，然后大火把水烧开。蒸锅上气后，就可以把炖盅放入锅内，加盖大火蒸20分钟即可出锅。家里有枸杞子的，可以先清洗好，在出锅前3分钟加进去即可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